这是全国夜景最好的酒店，没有之一。来，我带你们看一下，看看这个夜景，我的妈，这也太爽了吧，兄弟们！我感觉在这个房间里开个 party 都够了，今天我们就住在这儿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冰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外滩，看看这个景色好不好看啊？陆家嘴三件套和东方明珠一览无遗。当然，今天我们不是来看景的，是有粉丝说想看 W 酒店，刚好我也没来过，今天我们就一起去长长见识，走着。哎，你好。你好，先生，欢迎来到外滩 W 酒店。那个，我想开三个房间。您需要哪三种房间呢？哎，有一个就是迪丽热巴住过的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那个的话是我们的奇幻套房。啊，感受一下，开一个。还有两个，我看一下啊，就是一个叫云端套房，还有一个叫超惊喜套房，一起开了。好呀，好。白先生这边上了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哎，等会儿，就是我听说你们这露台特别好看，能带我先看一下吗？可以啊，没问题，这边请。好，谢谢。现在我们来到他们的露台上，真的是太漂亮了，我带你们去感受一下。走，我的妈，这个角度看陆家嘴真的是绝了，兄弟们，手机给我来，我带大家感受一下。看看这一整排的高楼大厦，我的妈，现场看非常震撼，而且现在刚好这个夕阳打在了这个东方明珠还有那个金色的楼上面，哇塞，上海真的是太美了，兄弟们，有机会一定要来玩一下。不过现在这个季节外面现在是真的冷，我们还是先回去看看房间吧，走。4108，哦，就是这间。我们现在所在的楼层是41层啊，我们看一下啥房子这么哇，来看，我的妈，这也太豪华了吧，啊，哇塞，看看这大电视，这么大，而且它这个房型是双层的，这个空间感绝了啊！我看看这个夜景，哎，看看这个夜景，整个黄浦江、陆家嘴，哇，上海的晚上是真的漂亮啊！然后再看右边，那边整个外滩也都能看得到，这个角度是不是就很多小姐姐打卡的地方，就是那种。我们这个房子真漂亮，这边还能上楼，看这边有个楼梯可以上楼，等会儿我们再上楼看看。然后这边还有个大的酒吧台，兄弟们，这个大房子里面开个 party 那不爽翻了吗？啊，哎，对面还有两个喝茶的地方，看看，哇，这个小情调可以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厨房间，里面都是做饭用的东西。哦，看这儿，这个应该就是给我们准备的下午茶了啊，还有一些甜点。你看这还有一瓶香槟，哇，这么多东西。我一看就饿了，我觉得我应该先吃点东西，然后我们再去上楼看看，好吧？来，这么多好吃的，我都不知道该先吃哪个好了。老板，粉丝问，上次左下角领过苹果十字，还能再去领取吗？这个不行，左下角的苹果十字每个人只能领取一个，不过可以让他再去左下角领个8000，然后自己去买啊。左下角不仅有苹果十字，还有8000吗？这么好？必须的，看到这条视频的观众都有机会领取。现在点我视频左下角，不仅能够领取苹果十字，还有8000福利免费呢。现在马上去下载。OK， 我们先吃点。现在我们来到了二楼啊，整个二楼的话也是就是全明的落地窗，然后能看到整个陆家嘴的夜景。然后这边有个张床啊，这就是睡觉的地方了，应该是。哦，这个睡觉的地方感觉还挺有情趣的啊，不错。好像这边是哇，来，快，这个大浴缸，哇，这太爽了吧！这不跟澡堂子一样吗？这能泡一堆人，哈，一堆人在这泡澡，然后同时看着陆家嘴的夜景。然后这边是哦，这是梳妆台，然后这边是啥呀？这边是一个大的衣帽间，二楼也就这么多东西了啊、嗯。但是这个大落地玻璃真的爽，你看这个景色，这不就是霸道总裁的家吗？兄弟们啊，我太喜欢这里了，这回家小腿往这一盘，得劲儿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叫做奇幻套房，也就是迪丽热巴住的那个房型，我们看看是什么样子的。哇！这整个红色系的风格，哎，这个沙发我记得，我就是看了这张照片，就是他坐在这个沙发上面拍的照啊，然后摆了一种特别美的姿势，但是咱学不来就不学了啊。然后这边就是睡觉的地方啊，整个氛围看红红的，我觉得这个房间特别适合小两口啊，新婚小两口住的特别合适。哎，同样这个夜景看整个陆家嘴也能看得到。然后我们再来后面看看卫生间，这边是卫生间，就这个浴缸跟上面的比是确实差了好几个意思啊，上面能洗一堆人，这就能泡一个。嗯，我们再出去看看，这样绕一圈就出来了。也就是说这个房型的话就是一个客厅加上卧室，感觉还是很不错的，就坐在这有点不想走的感觉。但不过我们还是先去看看下面的啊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叫做云端套房啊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房间有什么惊喜，走。哇塞，哎，这个也是挑空的，但是这个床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这是啊，我这个大圆床也太大了吧，贼玄乎，看到没有？
整个一个房间是一个180度的视角，那么也就是说把浦东和浦西全部都能看完。然后这一圈都是这个叫什么榻榻米啊，啊这个上边聚聚会啥的，我觉得是很棒。这是我的天，来来来来来来，看看这个，这一整个碳纤维的桌子啊，兄弟们，男生应该都懂吧？这个我不用我多说了，我这个绝了呀！啊，那这一个酒吧台，我们再来这边看看，这边是卫生间，哦，同样有一个大的浴缸，看啊，哦，这边景观也特别漂亮，看看，同样能看到陆家嘴。然后这边还有外滩，这边离外滩比较近。然后这边沐浴区就是该有的东西都有啊，至于什么品牌的咱不研究，不重要。看看这边是啥哦，从这转一圈就出来了。哎，来来，再来看看这个整体，这个房间确实是有一种那种在云端上面的感觉，它空间感真的是特别的大。但是咋说，我觉得这个房间不适合我啊。你看，你想想这个圆床加上吊起来的，这咋说呢，多少有点不对劲的感觉，是不是？我就不适合我住啊，我觉得更适合徐亚。等会我给他打个电话，让他来住，要不然开着白瞎了嘛，是不是？走 ，OK， 现在我们又回到了我的家啊，总裁房，这个才符合我的气质嘛。以后大家没事来找我玩啊，把它包了。还有今天这三种房型看下来，你们更喜欢哪一种呢？如果说有一天要是你来这住的话，你最想跟谁一起把它出来？